好，21号呢是24节气当中的冬至，家家户户应景是吃汤圆。那么根据中央气象局指出，受到第22号台风外围水气的影响，全台各地呢都有短暂的降雨，天气凉。周四、周五气温是回升，阳光呢是短暂的露脸。不过圣诞节周末将有冷气团来报到了，提醒民众留意气温变化，适时的添加衣物了。21日冬至，家家户户应景吃汤圆。俗话说冬至屋过年酥，据说冬至当天若是乌云密布或下雨，春节就会是好天气。根据中央气象局资料显示，受到南方云系北移，第22号台风不会对台带来直接影响，但外围水气关系，各地皆有短暂阵雨。20号高压会出海，然后慢慢的高压就减弱了，然后风向可能会偏的比较弱的东北风，然后在21、22、23整个台风会往北东北走，然后会影响到我们台湾的情形。然后到25、26的时候，另外一股比较强的东北风会进来，然后那一波的东北风，我们现在预测它可能会达到大陆冷气团的或是冷气团的一个情形，所以基本上在25号晚上开始啊，就开始圣诞节的那天就会影响到台湾，所以圣诞节温度会下降。26晚上温度会很低，然后到26到27的清晨温度会是最低的一个天气哦，所以这一周出门大概就要携带雨具。然后我们可以看到25号开始啊，整个比较强的大陆冷高压就开始出来，我们可以看到25晚上开始温度会下降，到26晚上温度会降得更低，到27度，而27号的时候啊，温度可能是这一波冷气团影响最严重的情形，温度最低的一个情形。周四、周五水气减少，东半部仍有局部短暂雨，不过气温将稍微回升，阳光有机会露脸。周末25、26日又有冷空气报道，强度直逼大陆冷气团等级，越晚越冷。提醒民众，若圣诞节周末有安排出游，留意气温变化，适时添加衣物。记者蒋邦彦华联社报道。